好，我们接下来再看另外一个东西。这里呢是一个悬空的岛屿，我希望我的人物呢掉落在这，不小心如果掉到这一个悬崖底下去之后，能够自动回到天空，再次掉落到这片大陆里面啊。那有一个游戏叫做那个人类一败涂地，就是这样了，就是这样的一个逻辑。好，我们看一下怎么来实现呢？你需要一个蓝图啊，我们进入到蓝图里面。我们的目录 blueprints 新建一个蓝图类 actor，选择啊，我们叫做 BP，我们称为它叫做 Z return 啊，或者叫做 return 回归 Z，好，就是 Z 轴，如果掉到很低的时候呢，它能够带你回家，带你回去。好，我们来看一下，进去以后，我们来一个叫做 Box Collection 啊，合体触发器。但是这个合体触发器的大小非常非常大，它的范围我们可以来个20000，来个20000啊，很大了。暂时呢，先不写代码，我们把这个合体触发器呢丢到这个，我们看一下覆盖范围，好，还行。然后呢，把它放到一个比较低的地方啊。现在在这个岛上，我们可以尝试着把它稍微放到低一点。最低的一个档，最好放在这个雾里面啊，放在这个雾里面。好，当人物实现逻辑就是什么呢？当我们的人物重叠与这个盒子重叠，就什么？就复返回到空中的某一个点，就返回到空中的某一个点，比如说啊这一个点，这个点。那这个点怎么来实现呢？我也不知道哪个点对不对，所以呢，我们可以加另外一个东西，叫创建一个。我们把创建打开，然后放置 Act Member 就打开，找一个东西叫做目标点啊，目标点，我们可以丢一个目标点丢在这个空中。好，把目标点升上来，升上来，还升高一点。再升高一，好，这个高度应该差不多了。然后我们从这个高度再往下掉，又能够调回到这个地方。所以现在实现逻辑其实挺简单的，就是当我们触发了这个盒子之后，把人瞬移到这个点啊，瞬移到这个点，这个我们称为 target point。可把它的名字可以改一下 target point，然后加一个下划线，后面加一个什么呢？叫做 return。Return Z 啊，用在 Return Z 上面。好，如何来获取刚刚那个点的位置？我们可以添加一个变量，添加一个变量。这个变量的类型就叫做目标点啊，目标点。然后呢，把名字换一下，我们称为叫做 Target Point 啊，就叫 Target Point。好，实现原理，我们来看，往下走，往下走，往下走，组件开始重叠时，开始重叠就让我们的玩家啊，首先我们得要判断是玩家掉在这个地方呢，还是其他东西掉在这些地方。之前我们重叠的时候呢，基本上都没有做判断啊，现在呢，我们得需要做一下判断，怎么来判断？这一个表示。啊，这个盒子，然后这一个表示什么呢？谁触碰了这个盒子？有 actor，然后有 actor 里面的组件啊，那这个是组件，然后这个是 actor 本身。好，我们把它转换成我们的玩家 orange character。如果转换成功了，证明他是玩家；如果转换失败了，他就不是玩家，对不对？我们只有玩家才能。瞬移到那里去，所以转换成功就证明什么呢？证明是玩家，那我们就可以将它啊，我们就可以将它瞬移到这个点。好，看一下如何来实现。Set location 啊，设置 actor 的位置，我们将它放哪个点呢？把这个点的位置拿过来。获取，
获取它的这个位置，获取这个点的位置啊，这个目标点的位置，然后传给它，传给它。好，编译保存一下，我们就可以看一下这个 return z 了啊。return z 刚刚丢进来的这个底下这个大框框，在这个地方啊，进来编译保存一下。还需要做一件事情，就是把这个目标点旁边有个眼睛啊，这一个叫做公有，设为公有变量。什么叫公有变量呢？当我们打开这个眼睛之后，外面就可以看得到了。你看，外面就可以看到了。这时候就我们就可以把这个点设为我们刚刚那个目标点顶上那个点啊，设为 target point return z， 对不对？就上面这个点。好，我们来试一下。当我们掉落到这一个深渊之后，你看到它又掉回来了啊，又会掉回来这个点。好，当然你可以还可以把它把那个掉落深渊往下拉一点，然后这个目标点呢，你也可以往更加往上面一点，这样子就不那么容易穿帮啊，不那么容易穿帮。我们看一下这个 target point， 再拉高一点。这个高度往底下掉，可能还需要高一点。然后我们的那个 return z 的那个 bp 呢，还可以往下一点点啊，还可以往下一点点。那我们这个时候再试一下，当我坠落到这个深渊之后。然后又掉回到了，啊！嘿，幸好这个地方应该有个阻挡体积，可能是。那又掉回来这个原点啊。好，这个就是关于这个掉落深渊的做法。另外，我们学到了一个新的东西，叫做啊公有变量和私有变量。